来了来了，说说印度尼西亚最近最火的一个事情。那总统咳嗽了4个月，4个礼拜了啊。时间是晚上21点39分。OK， 21点39分，礼拜二，8月15号。看一下啊，雅加达糟糕的空气，肯定空气污染了嘛。那这也算是冷笑话。关于这雅加达空气质量，我之前还专门做过一期视频，因为我从去年就开始录制这个视频，坚持每天拍照片。我清晰的记得，就1年前我刚到雅加达来这边报道上班的时候，刚开始我是7月份到雅加达了嘛，然后呢，马上进入这个雨季。雨季应该是年底才到，我记得那个时候我记得非常清楚。为什么呢？因为雅加达的下雨有点搞笑，就是我这边上班嘛，是中午1点半，然后它这个雨啊都是1点过一点点，刚好你要去上班的时候下，所以说就导致呢，我养成了一个新的习惯，我会赶在中午1点，我会掐表掐在1点，我赶紧出发。就别人都在睡觉啊，都在卡那个时间，我就大概就1点准时起床，洗一下脸啊，穿下衣服啊，呱呱呱就往下冲，大概就是13点15分都能到办公室，然后在办公室等个10几分钟上班。就每天，我已经养成了这个习惯，就午觉对我来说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那雅加的空气质量到底是怎样的？我觉得还是挺有发言权的，因为现在咱们看这个照片嘛。也确实就是雅加达中部的关于雅加达空气质量的监督，就 PM2.5 这边呢，我之前在视频里面也看过。印度尼西亚目前整个国家对这个空气质量监督的这个监督点并不是很多。就整个雅加达来说，整个雅加达首都来说，应该只有10几20个监督的点。当然，在这个事件里面呢，美国驻印度尼西亚大使馆又贡献了他的这个微薄的力量，因为美国大使馆他都会安装这个东西。那我上一次做这个空气质量视频，他妈都估计2个月之前了。我是我不能说2个月，就大概1-2个月之前，我都发现，我自己都发觉这个问题。当然，因为对我来说就是空气质量就是大概是从印度尼西亚回教新年之后，那就一天一天的慢慢的就越来越糟糕。我上一期视频说雅加达空气质量有点糟糕，那个时候还没夸张到现在这个程度，那个时候是刚刚开始，大概有那么1-2天，那个天有点灰蒙蒙的，那我就觉得哇靠，糟糕，那还专门录了视频。那现在是怎样呢？现在有个很搞笑的东西，焦高位，我觉得这有点搞笑。他说焦高位已经咳了4个礼拜了。他说这个是雅加达糟糕的空气质量、空气污染导致的吗？那我可以这么说，焦高位咳嗽应该是他经常外出，然后干活，然后呢嗓门用了就是用嗓过度了嘛。作为一个总统，你很难想象，就是什么焦高位一天到晚在雅加达到处瞎晃，没有耶。因为其实焦高位的行程我们都是知道了，他去了哪呀？之前还出过国嘛。那首先我这边觉得，这个关于这雅加达空气质量，这个是毋庸置疑的，是肯定的。但是焦高位咳了4个礼拜，我只能说焦高位他妈就没有专门的医生嘛，就很搞笑。你知道吗？一个印度尼西亚总统会持续咳个4个礼拜，应该是用嗓过度，然后这工作劳累，然后这个医生不给力，然后饮食不够平衡，就东西有点多。就他作为一个一国之君，一个总统，他不可能说连续咳个4个礼拜。就这里面就说我不看这4个礼拜的，这4个礼拜肯定有夸张的那个成分在里面。
一个总统再怎么不珍惜自己的身体，你就咳了4个礼拜，你说这个可能吗？肯定不可能。然后呢，就各位咳嗽咳了4个礼拜，这东西是谁爆出来啊？是印度尼西亚的这个Sandiaga Uno， 他是部长嘛，说是叫什么来着？Sandiaga Uno 应该是之前跟经济有关的。啊，这个家伙最近呢，因为这个总统大选，这里面另外一个就是副总统名额的问题呢，搞了焦头烂额的。然后他在这个时候又把这个东西给拱出来，确实有点匪夷所思。你说雅加达空气质量差，我跟 Jokowi 咳了4个礼拜，真的没有直接的关系，就是一个笑话。OK， 那Jokowi 的事情咱们就不说了。雅加达糟糕的空气呢是怎么来的呢？现在很多人说是怎样，可能是这个交通工具。那我从我的角度啊，交通工具肯定是第一，肯定是有。但是呢，从我的角度来说，主要还是工业。雅加达周边工业太多了。然后呢，包括现在也有一些人说，是否是因为雅加达周边的这个就叫什么火力发电厂也有那么几个，特别是北部那边也有。然后呢，车辆、火力发电、工业园区，基本上就这些嘛。然后外岛现在确实也有一些几个地方，你也知道，这样是看旱季嘛，也有些人就是烧那些稻草啊什么，应该也会有。就雅加达空气质量差的也是综合的问题，不是说一个两个。那咱们这个故事的主角呢，就咱们这个核心啊。就说因为这个事儿空气质量问题呢，有些专家就出来说话了，是怎样呢？建议大家在家里上班，在家里面办公。这个东西呢，好几个人都开始出来说了。一开始是雅加达的那个临时省长，他是这么说的。我看到那个新闻时，我就呵呵一笑，又想这么搞啊？本来这个印度尼西亚这个。他说呢，我不说这个东西不好，我觉得挺好。但是呢，本身呢，雅加达现在这个办公室的这工作的饱和度就不是很高。你又把大家放在家里面，你是想怎样？反正现在有这么个想法，说是如果这几天啊，空气质量还是一直没改善的话，那现在就要考虑，你懂的，必须在家里面办公。那还有谁呢？包括这个，你看，就单单这昨天开始就有很多人开始在说这个东西了。看一下啊，那现在 Jokowi 他是怎么说呢？说为什么雅加达有这么多的那个空气污染呢？因为季节的变化，因为它这个旱季延长了，然后呢，也有很多工业使用煤炭。你看，这基本上就这么几个话题嘛。旱季呢持续延长了3个月，所以说也导致了这附近对哦，雅加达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气候的问题。它的风是从海上吹回来的，所以说也会把一些汽车尾气困在雅加达上空，所以说车辆这还是有影响，然后这个工业还是也会影响，也没错，都没错。他说有些这个调查有些短期的解决方案就赶紧调查是什么东西导致了，然后还有一个长期的，甚至呢可以说造雨，比如说在这个雅加达周边看看能不能搞一些人造雨，然后就可以降低这个空气污染。人造雨不错哦。然后也希望就是说Jokowi也希望这个雅加达附近这个绿色叫什么绿色植被啊多种一些，然后甚至呢办公室里面甚至也可以混合办公。多做一些公交车都比这个好。 OK， 那Jokowi刚刚也说完了，说完之后呢就很多人就跳出来了，
雅加达的临时省长，他原先想法是应该9月份开始执行，这我今天早上看到了，原来是昨天的新闻。现在有计划从9月份开始呢，会进行一个work from home， 就是在家里办公。当然，并不是整个雅加达都这样，通常这样的话，应该是雅加达政府部门，他会先开始执行，那部分他们的员工呢在家里面办公。如果这样的话，那就更没人了。OK， 如果9月份开始，他计划想法是9月份开始搞，也是可以。但是我现在要说一点呢，就是可能就是这整个里面都没说到了。其实最近这1-2个月，包括新加坡啊、印度尼西亚本土啊 ，COVID-19 这个疫情，其实又有这个卷土重来的意思。我们家人也有人中招了，包括现在国外也有一些人就陆续也爆出来这个新款的新的 variant， 就新种的这个叫什么COVID-19， 就是这个疫情，这次病情叫什么 COVID-19 叫什么肺炎是吧？又来了，所以说不排除就各位咳了这么久，有可能是肺炎哦。这个是今天傍晚发的信息，山地欧诺呢希望就是说将会执行，当然他这个是针对这个印度尼西亚政府官员 ASN， 就是政府官员，可能要给他们执行一个就新的一个工作安排。那很简单，就是可能1个礼拜，希望就未来就大概9月份准备开始执行。家里面干4天，办公室干1天，或者是直接在办公室里面干。我说工作，不说干来干去了。目前就有几个人都提出了这个想法，就是要么都不用来上班了，要么就是减轻减少，那要么就他这又出了一个招嘛，所以1:5 1:4，这个东西也都差不多一样。总结一下空气质量问题也不是1天2天了，我自己都去买药吃了。但我喉咙痛肯定不是因为空气质量，我一天到晚都在那个冷气房里面。但是因为我现在搬了新的公寓特别最近这2个礼拜，那个空气质量真的太明显了。我之前那个房间的角度呢，对，看窗外的风景呢还不一样。现在换了另外一边，我现在也等于说，之前朝东，现在朝西了嘛，很多风景，我现在看的风景都不一样了，可以明显看到天空上面那个灰蒙蒙的。那这个是我住的地方，那你要说我的办公室比较高，是20几楼，哇靠，那个窗户看出去整个雅加达都是灰蒙蒙的，那很恐怖的。短期之内你说怎么去降低，还真的只能说大家少开车，多坐这个交通工具的公众的交通工具。雅加达车太多了主要是摩托车。我觉得要说空气质量差，你一个劲儿的说是这个车的问题，那我还真的 no word to fuck， 我还真的没话可说 no fuck to say 了。真的空气质量有一部分肯定是这个车辆，但是我觉得更多应该是工业。你像印度尼西亚不去抓这个工业的话没用，这空气污染不是几辆车造成的。哎呀，看吧，看接下来这个东西会不会影响，会不会说真的执行，比如在雅加达办公真的要执行什么在办公室蹲1天，在家里蹲4天。目前的要求应该只是针对雅加达市政府的官员，像这些平民百姓普通的这些公司应该不会这样，该上班还是要上班，除非像之前疫情那样是出了事儿，大家怕死。这空气污染，口罩多戴一点不就没啥事儿了吗？多大事儿啊 ？OK，下个视频见，拜拜。